精彩之爱的路上我和你，就是要寻找彼此有爱的挑战者，一起来对抗不景气。而说到不景气，来到这家物美价廉的大卖场就对了。想把喜欢的商品带回家，就得通过主持人爱的大考验。快问快答六十秒内回答主持人的问题，并按下计时停止钮，两位秒数的总和就是搬家时间。但答题超过六十秒，每过一秒则会被倒扣两秒哦。马上要进行爱的路上我和你这一组挑战的夫妻档是秋琪还有倪亚伦。这也是算最新出炉的情侣，情侣变夫妻，银色夫妻。对，已经结婚多久了？办六个月，六个月还在算热恋，新婚哦，非常愉快，还是在愉快的，还在蜜月期就对了，蜜月期还没有大吵架过。现在我们正在进行初选，是你们有没有玩这个游戏？必须要证明你们有多相爱。对，好不好？你要有表情。那我抱你，你要浪漫的浪漫、唯美、慢动作，一气呵成，好不好？准备 ，Action！ 宝贝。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样 OK， 掌声鼓励一下。极限生理时钟，谁要先来挑战？我先去好。球球好，球球就定位来。正处于新婚状态的秋氏夫妻看起来相当的甜蜜，情正浓时的他们能创下多少搬家秒数呢？计时开始。如果明天就是世界末日的话，你最想做的是什么？我最想做的事情啊，那好好去享受啊，然后去玩啊，去花大钱啊，去做什么都可以。好，就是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对，没有答。对，没有想到他吗？没有。世界末日还没想不到他了啦。哇，先想到自己，才新婚六个月，你。新婚六个月。请说出自己三种最害怕的动物。最害怕的动物，我好像没有害怕的动物。哦，真的吗？完全没有。昆虫啊，这什么都不怕。好，请说出玉龙队你认为现在最应该退休的球员。你这样是开始挑拨离间，球赛还没打完的呢。我觉得最该退休球员呢，我觉得好吧，这个问题真的让我非常的难回答。几号不要讲几号，你认为啦，你决定应该该跟你好了。我跟他感情还算不错啦，八号啦。好了，他讲的是周鸿祎同学。好了，因为他也慢慢属于对了，传承完了嘛，慢慢退。所以你觉得他最近打的不是很好？对，因为他现在也慢慢去接教练的工作比较多了。他现在是羽绒公关，你怎么讲球又坏了？现在是这样。好，你要注意自己生理时钟，不要说我没有啊。台湾史上最高成就是1992年获得奥运银牌。是的，恭喜，只获得6秒。黑人好心的提醒下，邱启义仅仅获得6秒的搬家时间，而接下来上场的倪亚伦能挽回颓势，争取更多的秒数吗？倪亚伦，计时开始。请问，人类全身上下最强韧有力的肌肉是在哪一个部位？不知道，大腿吗？是舌头。那著名的历史故事《孟母三迁》中，孟子跟孟妈妈总共住过哪3个地方？孟妈妈。不知道哎，我搞不清。好吧，一个是蔡奇亚，一个是蒙阿多，一个是学校旁边。孟母三迁都不知道。然后今年 SBL， 你预估哪一个队伍最有机会夺冠？夺冠啊！我相信每一个球队都有机会夺冠。那你的新婚生活还愉快吗？愉快啊。那爸爸妈妈喜欢他吗？喜欢，只是很少看到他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平常要上班 ，weekend 要在球场，所以都没有时间跟我爸妈见面。那玉龙哪一个球员最应该要最退休？退休，对啊，退休。邱启义啊，已经退了。我已经退了。很聪明。恭喜60秒整。你的时间比我还准啊！你老婆比你厉害啊！真的。没想到倪亚伦神准的获得60秒搬家时间，他们能搬回心目中的好康吗？两位有没有想要特别拿什么？他就是洗衣高手，所以我们很想说要把他都帮他搬一些洗衣。你好意思讲人家洗衣高手？你自己不做家事，你叫个洗衣高手？我也是说真的，不是，我有做家事，互相要拿。俺吹哥，客家人客家心口重的哦。所
我再翻译一下。他嫌我洗衣服不够干净，对，然后他们你们球员出身就自己臭衣服洗习惯。对了，说真的，我从小女生洗衣服都是香的，所以随便泡泡水就行。然后篮球员就认了，都已经锁定目标，那就好办事了。计时，不能推，不能推，只能空手啊，徒手。计时开始，加油！哇，球球跑得很快。真的是洗衣机，对呀，洗衣机真的好重哦。真的好用，真的好用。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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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新婚夫妻档能通过默契考验带走万元商品吗？那现在这三车虚的跟贵的那个三车，你要选哪一台车？当然选最贵的那一车。最贵的，你一次就下。你说第一个啊，最便宜的，最便宜的，先最便宜的，随便打打就好。老婆的鞋号，老婆的鞋号，这应该你。这不会对你来说很难吧？八号啊，八号，美国 size， 对啊，八号，八号。昨天才去拿鞋子啊，请问你自己的鞋号是几号？美国 size？ 我的鞋号。八号半，八号半，八又二分之一，确定吗？对啊，写上面写的。我确定一下。好半啊 ，US 啊。八号半，答错啦！你昨天是帮哪一个女的？什么东西？他讲多少？他说八号。八号。昨天才去拿。会不会你是去上厕所的时候，他多拿了一双八号给别人？我们昨天还会来节目，我们要穿情侣鞋去买鞋子哎。哇，那那双是拿给谁？我们就不知道。我不问，我们不问。信誓旦旦的邱启义，这下可糗了。八号的女鞋到底是要买给谁的呢？看来只能回家说清楚。而物源的第二车商品，不好意思，没收。第二题你要选哪一车？四千八这车。好，第一车四千八，来。那我想请问一下，老婆买过最贵的包包是多少钱？讲这个包包哦，因为从来我没有管过她买东西的价钱，因为名模拿的一定是，啊，就六万五吧。请问你拿过最贵的包包，你自己买的啦，多少钱？啊，最贵哦。五万，嗯，五万，答错啦！第一车，请推走。连洗衣精也没能带走，夫妻俩真是失败中的失败。你觉得老婆全身上下，哪里最漂亮？你最喜欢？我最喜欢的，应该你最喜欢的，应该我最喜欢应该就属于她嘴巴。嘴巴，这比较厚唇。那用一句话形容老婆的嘴巴。一句话形容她嘴巴哦。美味可口，哇，感觉好像是形容金金肠的感觉。请问，你老公最喜欢你身体上哪一个部位？六万五千元哦，好打啊，六万五千元哦。嘴巴，不是啊？确定吗？六万五千。没有什么其他的长处啊，就嘴唇比较厚而已。你腿还不够长啊？你腿长，身高哦，本来就应该这样啊。为什么你认为他会是喜欢嘴巴？因为他是薄唇啊，就他没有我的优点。哎呦，哎，真的很薄嘞哦。啊，答对啦！哇，你跟老婆还用求女人的方式，我也拥抱一下，训练他。
连失败两次的秋水夫妻，没想到竟带走最贵的一车商品。看他们笑得那么开心，制作单位真是对心过。而下一组挑战的银色夫妻档，抢钱功力可是不容小觑，他们的爱有多坚定呢？其实我们有很多东西可以证明我们的爱的一些礼物，尤其是他身上这一个项链，我爸妈跟我要我都不给他，他只要说哎这个东西不错哦，送给我就送给他，所以大方，连爸妈都不送的礼物反而送给媳妇，对对对对对，好，包括前女友给我要我也不给他，哇，哎，没有啊，注意注意，哎，补救一下，补救一下，快亲你，对啊，补救一下的啦，真的要亲，真的要亲一下吗？要啊，真的，最少五秒的，好不好？最少五秒的了，5、4、3、2、1。在老婆面前找到前女友可是大禁忌，最后补上的一吻能让他们创下好成绩吗？史上最畅销国片《海角七号》的新锐导演是谁？魏德胜。那老婆跟妈妈掉到水里，你会先救谁？老婆跟妈妈，这个很重要哦，很重要。我会救妈妈。那老婆？那老婆现在怎么想？你怎么这样？因为她会游泳，所以我第二次再去救她，可以吗？这个答案 OK 吗？这个 OK 的，因为我们讨论过了。对，好好好，请继续。那你出道的第一部代表作是什么？僵尸小子，我看过哎，真的假的？是你啊？真的吗？是你啊？对啊，还有那个刘志和刘志宇有没有？有，僵尸小子，来跳一下，跳一下，跳一下，跳一下。爸爸爸，我爱爸爸，我是妈妈的乖宝宝，爸爸是妈妈的那乖宝宝。哦，你可以帮我签名吗？我小时候好喜欢僵尸小子啊。僵尸小子的陈子强获得52秒的亮眼成绩，而善于理财的傅天颖又能获得多少搬家时间呢？傅天颖，预备，开始。你的手机号码所有数字的总和加起来是多少？真的在算，真的在算，要好好作答哦。真的在算，求了啦，有数字加进来就求。认真在算的人呢？对啊，其实没人知道。随便讲。他很认真，他诚实，对。什么星座？27+36。27+36。答对了，没有，我怎么知道对不对？真的。淡水河发源于台湾哪一座山？观音山。答错，大尖山。明华园创立于西元几年？西元呐、啊？你知道是哪一年？82年了，可是是要扣掉19，现在是2009年，然后是1917年。1917答错，正确是1929年。明华园的八大子团是哪八大？天地玄黄，日地，日月玄黄，天地玄。怎么样？你讲没讲啊？日月玄黄。先深呼吸，然后再慢慢讲，没关系。先深呼吸，再慢慢讲。哇，你老婆。天地玄黄，日月，地辰。闭嘴！日月玄黄，天地。我们第一次遇到。第一次遇到。你已经开始，直接按了啦，已经负10秒。来 A 好康的傅天颖，竟和主持人聊了起来，被倒扣搬家秒数可是史上头一人啊！下一次可不可以不要找他跟我搭配？啊，你怎么这样子？那就去法院办个手续，就可以换别人来搭配。52秒，我觉得我自己很丢脸，他还倒扣我的分数，40秒在拍什么？很重要的一趟哦，大概只有一趟的距离和时间，把握这个机会。你们想要搬什么？我要赎罪，我一定要那个搬那个罪。重的，而且是最多钱的。好，麦克风交给我们，准备喽，各位观众来让一让哦。他们现在疯了，这一对夫妻已经疯了。计时40秒，开始。
你还在搬吗？其实你可以不用搬了，这算很有运动精神的啦。其实你可以不用搬了。好，回去。我放地上去，谢谢你。啊，谢谢。来，工作人员，搬回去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超过四十秒，你到底知不知道我们游戏规则？你到底知不知道怎么玩游戏啊？山当状况外的傅天颖果真是来搞破坏的。四十秒的搬家时间，只靠子强兄搬了两箱内衣，你可要好好检讨了。对，下一次就我一个人来就好。好，这个需要伴侣。那这样吧，好，没问题。如果你下次要换别人的话，你先处理一下。我看你们这段练习不是进医院就是进法院，真的吗？不是，因为我每次很累，所以每次他来的时候，我也不好意思。你最好下次带小老婆来啊，在这边，你最好是这样哈。来，好，默契了。今天先试完了，好嘞。反正如果带得回去的话，下次有机会再来挑战。好，好不好？来，耳机戴上。先走哪一车？我从。小的哈，好，二车，第二车开始，一万1550元这车，好。你跟傅天颖两个人第一次约会用餐的时候，他点了什么？酒。餐点？什么样？餐点？但是他先点酒哎，这也可以。对呀，先点酒。他酒量是很好。对，他说什么东西，他只要一进去，不要 KTV 的餐厅。请你把你们酒单拿过来，就先点酒。好，他点酒，答案出来啊。请问，两个人约会第一次用餐，你点的是什么？我点的，第一次用餐，约会。夫妻俩疯狂的私密约会即将公开，咬咬大爆工作秘辛，黑人玉兔全遭殃。会聊到就是在那个工作的时候，黑 girl 或什么的，有什么心结或者是不开心吗？他都会说他很讨厌玉兔。是王不见王还是余量情节？余量情节，狂笑。是真的。你回家最常抱怨我哪一点？一点吗？还是两点？一点吗？你讲得出两点的话，我会觉得厉害。就。让黑人变脸的超八卦秘辛，你千万不可以错过。两个人约会第一次用餐，你点的是什么？我点的，第一次用餐，约会是在法国餐厅吧？五、然后四、三、二、红酒，确定？确定。答对了，我就是麻花，跟著名拿轮都一样一样一样。哇，真的是酒，他就是点酒。熟悉彼此习性的夫妻俩成功拿走一车的内衣，还算有默契的他们能再带走下一车的商品吗？傅天颖的妈妈熟吗？熟透了，熟透了，更爱喝。更爱喝。那你跟他第一次用餐，不是要问你，你知道他的生日是几月几号吗？生日啊？对啊。生日几月几号？五月。感觉不够透哦。二号。请问一下，您的母亲几月几号生？我的母亲啊？对。还是我婆婆？你母亲。5月1号劳动节。哎，劳动节到底是几月几号？五一啊。五一嘛。对啊。民国40年5月1号。五月一号。五月一号。所以，他讲的是5月2号。答错啦！5月几号？5月2号。不是的。看来这对银色夫妻档得好好回家培养默契了。做事雷好康的机会，仅带走一车的内衣，在不景气的非常时期，还帮制作单位止血，真是就刚心呐、啊！下一组挑战者可是货真价实的双胞胎兄妹档，瑶瑶和哥哥阿 man。两位感情好吗？啊，很好啊。那你要证明你们感情很好的一件事情，我是有带来我们小时候那种。非常可爱的照片，哎呦，好可爱哦！可以分别讲一下这谁是谁吗？
这个最左边这个就是我们家大姐嘛 ，Apple， 然后中间的就是甜美可人小妹瑶瑶，也是啊，然后最右边就是长大还蛮帅气英俊，不要脸的，各夸各的姐姐就直接 Apple 带过。可是你们三个人站的还蛮有距离的，这可以感觉不熟哎，好吗？那这一张会比较熟一点。你看我多开放，你看。哇，整个腿是开的蛮开的，我觉得看照片也不准，也没有办法讲一些肉麻的话，就是因为对哥哥讲，哥哥对妹妹。双胞胎是真的会有默契呀？也是骗人的啦，都糊弄大家的。真的？啊，公主抱啊！公主抱吗？哇塞！够！阿哥你好 man 哦！瑶瑶，我永远都会照顾你。不是兄，这是兄妹吗？你感情相当好的兄妹党，能突破重围，赢得绝佳的颁奖秒数吗？计时开始，请用自认为最美妙的歌声唱三句歌。惨了吗？最美妙的歌是不是？先唱三句。给我你的爱，让我陪着你去未来。算了，大家请问可以用最美妙的歌声吗？我唱完了。你从台北车站走路到国父纪念馆大约需要多久的时间？大约需要多久？你走过了啊，从东一个小时需要哦，要一个小时。对，有天隔壁的老王突然告诉你，他才是你亲生爸爸，你会说什么？我会说，爸，我找你找的好辛苦啊。一般正常人的智商是多少？一般人智商95是吧？这有正确答案哦。要讲正确的是啊，120。那是神童啊！正确答案是85到115。85，那180的人哎。那你的智商是多少？也许介于70-80之内吧。56秒，好厉害啊！轻松的和主持人哈拉，还拿到56秒的搬家时间。瑶瑶真有你的，而哥哥能延续好运气，获得好成绩吗？阿门，计时开始。Barbie 的男朋友是肯尼，那 Kitty 的男朋友是谁？汤姆。汤姆。丹尼尔。哦，丹尼尔。亚洲是四小龙是哪四国？香港、新加坡、台湾，还有台湾吗？有台湾。你这讲的什么话？日本。不对。正确答案是南韩。南韩。平常两个人在家里会聊天吗？会。会谈心吗？会。通常都谈什么？妹妹的坏话，会聊到就是在那个工作的时候黑 girl 或什么的有什么心结或者是不开心吗？他都会说他很讨厌玉兔。我没说，他为什么？为什么讨厌玉兔？他都会说就是有这些问题啊。是王不见王还是余量情节？余量情节，余量情节，又两个人比较搞笑。正多，你是真的、啊，你长得比较正，你觉得谁比较正？瑶瑶，瑶瑶比较正，因为瑶瑶不能娶啊。没关系啊。那玉兔嘞？玉兔有点哪里不好呢？有点衰的感觉。衰哪里衰？眼神还是眼神？好，总共获得的是46秒。很不错呀你。在瑶瑶拼命的暗示下，阿妹按下了停止钮，共获得了1分42秒搬家时间。1分42秒，计时开始。快！快点！！还有两个。快点！啊，算了，不行，够。好，这是电脑萤幕，赶快继续，还有。已经55秒了。瑶瑶，你会多拿一些啊！力量的展现，1分10秒了。10秒。我喜欢。瑶瑶跑哪去？他人在哪？
瑶瑶，瑶瑶，来不及了，回来喽！我第一次遇到拿西瓜。瑶瑶，你的动线可不可以让摄影师好跑一点？小心不要扎破，不要扎破！阿妹来帮忙。你疯了你！你干嘛拿西瓜？西瓜好了，傻逼死了。Yes。算他。妈妈妈妈，西瓜要不要算他？算不算？算他了啦。算他了，好不好？算了。几百块 OK 了。99算了啦。好，这个算了。兄妹俩能通过默契考验顺利带走商品吗？手机带上。你要先哪一车？那先来两便宜的了，第三车好了。好，一万两千元这一车是不是？一万二的，一万二的，一万二的。好好。第一，你最讨厌妹妹叫你做什么事？这个我一定要讲。嗯，我最讨厌他叫我去买卤肉饭的时候多加那个卤肉汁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人家做生意，你这样凹人家小本生意被凹。好，拿下来。为什么？我看你们大家很热。大家觉得匪夷所思啊？你怎么会有这种要求？什么要求啦？请问，你哥哥阿Man最讨厌你叫他做什么事情？皮笑肉不笑吗？不是这个，不是，不是这个哦。大家我知道了，最讨厌我叫他。就是买卤肉饭加肉燥噻，是吗？对不对？没错，答对了。连加肉燥的这种小事，兄妹俩都记得那么清楚，顺利 A 走两排荧幕的他们，能再带走下一车商品吗？那你最讨厌妹妹的什么坏习惯？她的坏习惯？嗯，很坏哦。我觉得她出去都穿得太露了，穿。都太暴露了，你不喜欢他穿？我不喜欢，我会知，我看别的男生看他，我会不爽。哦，什么？什么？哦，所以是穿太露。对，穿太露。好，是我坏话。你哥哥阿Man最讨厌你什么坏习惯？五、四、爱哭，爱哭，二、爱哭吧。确定？答错了。西瓜没有关系，没关系。2600还好，把它推掉先。那是什么？你哥说你太喜欢穿太暴露。我讲啊 ，Come on， 你穿这样还不暴露啊？最近那个劲敌瑶瑶现身，我不得不要批评一下，批评一下。看来瑶瑶对自己的身材可是相当的有自信，而剩下的最后一车商品价值可是超过了10万多元，他们能通过考验顺利搬回家吗？最后一题了，好，最后一题要直接挑战11200，出简单一点的，拜托，简单一点，简单一点。每次妹妹工作完回家，嗯，会不会跟你抱怨她？会，抱怨我，怎么抱怨我？所以这个是题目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抱怨你的什么事情吗？一点，对，嗯，放屁很臭。请问，嗨，你回家最常抱怨我？哪一点？一点吗？还是两点？一点啊！你讲得出两点的话，我就觉得很厉害。就屁很臭，口水也很臭啊，应该是吧？选一个。屁跟口水，那鬼知道那鬼。11200元。啊，是屁还是口水啊？屁。屁。口水，口水最臭，口水。好，选一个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口水。他说口水，答错。没想到在这最关键的一题，瑶瑶却错失了价值10多万元的商品，成功省下何方的制作单位，又会遇上什么样的强敌？敬请锁定《爱的路上我和你》。杨丽菁、黄雅敏、熊海玲，超熟女性感指数大解放。你要不要来 OK 吗？黑人。什么？波波干那馒头。改造成什么样子？现场准备。超级大解放性感美照，一、二、三。
亮哦！哎，这是我。哇哦！哎！哇哦！海浪宝啊！哦！哇哦！好美哦！皮肤好好哦！皮肤好好，好像日本的女星哦。明星宅急便再度残酷启程。我要进去吗？其实我可以坐前座，我可以坐前座啊。我会假装很难过的样子。我妈妈要去哪里？向未知的旅程，是什么样的残酷任务在等着他？没想到明星宅急便竟让陈怡蓉登上新闻主播台。好，各位观众一定很好奇，为什么今天陈怡蓉会坐在我身边？因为小女不才，主持了一个综艺节目，跟其他的两位主持人玩游戏输了。哦，所以今天才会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，要当游戏主播。好，今天我们制作的这条新闻，继续就请陈怡蓉来为我们播报。好的。本台独家报道，陈怡蓉首度登上主播台，挑战 Live 新闻，敬请锁定周日晚间8点，周日大精彩。